怕是我小瞧他们两个了。不管怎样，这个筑城的工期啊，一定要尽快完成。万一皇太极领兵来犯的话，这后果不堪设想啊！嗯，先生，我想让你去趟锦州。虽然赵将军办事稳妥，但我还是想知道那边的情况如何。你嘱咐他，尽快的开荒种田。 得及时耕种，千万不要疏漏了。我们以辽人治辽土，以辽土养辽人的方略。是，我这就去。撤！ 赵将军，先生请坐。你也请。先生此番前来，有何吩咐？袁将军担心皇太极率军来犯，着急筑城，所以命我来锦州看看筑城的进度。好，先生，您快说说，我这锦州城还有何不足之处？赵将军筑城，有如神助，既快且坚，本值敬服啊。先生过奖了。 刚才路过城外，看见已经有大批的军民在田间劳作，也有大片荒地开垦了良田。袁将军若是知道了，必定欣喜。这建州女真南下，首当其冲便是我锦州城，兵败身死倒还其次。若因我一人而置关宁锦防线，功亏一篑，那帅叫岂非千古罪人？而且，我这锦州不像宁远，没有两个太监掣肘。 诸事顺利，筑城屯田的速度自然也就加快了。是啊。哎，哈哈哈哈！对呀，这锦州一个监军也没有，而宁远却有两个。先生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您不会让我锦州城也来个太监不成？哈哈哈哈！赵将军放心，这监军非但来不了，而且。 还能了却了袁将军一桩心事。嗯，福帅，这温体仁在信上说了什么？有人自不量力，想弹劾本帅。那皇上会不会知道？现如今的皇上。 根本就不懂事。不如说现在的大明朝是魏公公的，咱们每年送他那么多的金银珠宝，可不是白送的。那照父亲这么说，魏公公把这些折子都给咱们压下来了。他要不是傻子，他若不压下来，那等于是断了自己的财路。再说，咱们坐镇皮岛，牵制了建州女真。 如果没有我毛文龙，恐怕建州的铁骑早就踏到他的京师去了。嗯，就连九千岁，也怕建州的铁骑不是？父亲真是神勇啊！千岁爷爷，这些奏书可全都是弹劾他东江总兵毛文龙的。 这个毛文龙啊，太张狂了，哼，狮子大开口，一下就侵吞了这么多款项，也难怪有人看着他眼红，这么多人急着弹劾他。千岁爷爷，那这些奏书该如何处置呢？不过话又说回来了，毛文龙还算是个孝顺孩儿啊。 与人方便，与己方便吧，咱就别麻烦皇上他老人家了，留中不发吧。是。千岁爷爷，梁廷栋梁大人来了。嗯，让他进来。是。
怎么，梁大人不打算给咱家行礼吗？梁某只拜天地君亲师，不知魏公公算其中哪样。好，呵呵，硬气。我希望你一直硬气着，以后也别软喽。公公找梁某来所谓何事？你帮了咱家大忙了，让咱家心平气静，咱家要赏你。说吧，想要个什么官啊？廷栋不为官职，只为公公的一句承诺。现在该我做的我都做了，还希望公公能兑现自己的承诺。什么承诺？恩师只是定罪，绝不伤其性命，以后也不再纠缠。那是自然。梁廷栋，谢魏公公。梁大人，等等。公公还有何事？咱家知道，梁大人这么做，不过图的是人前的名声。咱家喜欢，像你这样能耐得住一时寂寞，图的将来走得长远的，这是人才啊！啊，咱家喜欢。公公高看了，梁廷栋虽然为你做了事，但绝不会依附于你。从今往后，你我二人再无半点瓜葛。好，记住咱家的话，硬气到底，以后也别软喽。告辞。公子似乎有烦心事，若不嫌小女子愚钝，我愿给公子分忧。为了救恩师，我与最痛恨的人谋事，无法自辩，这其中有何等欺辱？为救师妹，又毁了师妹的名节。无法自辩，这其中可有私欲？我梁廷栋究竟是何人？究竟意欲何为？也不自知。公子，你不能再喝了。奴家知道，公子所做的一切，都一定有公子必做的道理。只要公子恪守本心，不忘初愿，公子所做的任何事情，都无愧于心。奴家又何尝不是如此？知迎南北鸟，夜送往来风。心中的苦，就只能藏在心里。学得才华无数，却徒遭厄运，只能寄身在这烟柳之地。本以为世人皆恶，偶遇公子，方知人心有善。若是公子不嫌弃，香莲愿为公子做任何事情，只要能为公子排解一二。陪我喝酒吧。
公公，程本直程军师求见。让他进来吧。是。季公公，刘公公。程军师，这是无事不登三宝殿呢。好，两位公公，袁将军召集众部将，一番商议之后，实在是不放心赵帅叫一人督造锦州城，经众人决定，认为唯有两位身为监军之重的公公前去督造锦州防线。可是九千岁之前没有说让咱家去锦州啊。哦，此一时彼一时，当时没有锦州作为信地，自然不用。现在有赵帅教部驻扎锦州，于情于理于公于私，两位公公都得去锦州才行。恪守本心，不忘初愿，我所谋之事，当真就问心无愧吗？此事若是报到朝廷，皇上和魏公公也会以国事为重，要求公公前去锦州的。是刘公公去还是几公公去？告辞。哎，这程本直这小子说的还有些道理啊！这监军有两位，关外信地有两个，咱们总不能都待在宁远吧？你根本就没有明白他们的真正用意。用意？什么用意啊？不就是想把咱们分出去一个吗？你仔细想想，他们最近因何事找过咱俩呀？去沈阳吊唁？正是。这才是他们逼咱们去锦州的用意所在。你想啊，我们其中只要有一个人在锦州，就和袁崇焕所说的关宁锦防线成了一条绳上的蚂蚱，谁还能不让他去沈阳吊唁呢？那这么说来，咱们要想不去锦州，就只能让他们到沈阳吊唁。那这事儿要是传出去，朝廷就会骂咱们一个监管不力，竟管出个通金叛国的奸臣。你放心，事情还到不了这个地步。毕竟去沈阳吊唁的是袁崇焕的人，不是你我。梁用，你拿的什么？府上谁病了？是老爷。老爷今日回来，浑身都湿透了，到现在饭也不吃，衣服也不换。我怕他受寒，所以煮碗姜汤让他驱驱寒。给我。梁大哥，喝碗姜糖水，换身干净的衣裳吧。
灵儿，梁大哥无能，眼见着你为恩师的事情奔走，我却……别这么说，你为了救师伯被魏忠贤迫害成这个样子，灵儿看了心里面好难受。灵儿，是梁大哥自愿的。你为什么那么傻？师伯已经身陷囹圄，你若再出什么事情，让灵儿如何是好？如何救出师伯？灵儿，不管千难万难，我一定不会放弃，与你一起救出恩师。袁将军有令，使臣出发。好，出发。希望此举能够顺利，能为我们筑城赢得时间呢。将军放心，挑选的都是机敏善变的，不会出岔子的。你这么说我就放心了。这先生去了一趟锦州，就想出了对付那两个监军的办法，替我解了燃眉之急，重焕感激不尽啊。哼，将军这么说倒让我程本之不知如何自处了。阿寒，范将军求见。请进来。是。臣范文成叩见天聪可汗。先生请起。先生，看看这封信吧。看这信，足足能折本寒十年阳寿。袁崇焕趁我国丧之际遣使吊唁，恭祝本寒继承大统，这分明是羞辱于我。大汗，若明廷使者来我沈阳，大汗将如何对待啊？这还用问吗？进谏不饶。万万不可。这俗话说，两国交战不斩来使。袁崇焕此举虽不合常理，但要预防，他会暗藏杀机啊。我大金礼仪不能失，若此刻真把他杀了，那就正中了袁崇焕的下怀了。大汗可曾记得，宁远之战时，袁崇焕的父亲病故，可是他却夺情不去，固守坚城。为此先寒还取笑羞辱于他，而他呢却全然不顾。此等胸怀乃是成就大业者之所需啊。
真好看。从今往后，你便是我的夫人了。今天是我有生以来最开心的一天，我凉亭洞此生定不会辜负于你，灵儿。我知道你是为了恩师，仓促地做了决定。别担心，以后我还是你的梁大哥，直到你心里完全接受我，好吗？这个信上都说了些什么？信上又是吊唁，又是道贺，又是求和的。两位公公说来说去，其实就是一句话：袁崇焕打心底里怕那个皇太极。袁崇焕和皇太极以前就交过手，二人彼此知根知底。袁崇焕怕皇太极，也就不足为怪了。前去吊唁、祝贺、请和，便是袁崇焕为皇太极如虎的最好证明。哼，咱家就说嘛，天底下哪有那么多人像杨莲做光斗似的？袁崇焕前一段时间那么张狂，这孙承宗一进了诏狱，他立马就认怂。都是九千岁您天威太盛啊，要不写个奏书弹劾袁崇焕，给他定个通缉叛国的罪名。弹劾袁崇焕啊，把他弄下去，你去守辽东啊？下官失言，下官失言。不但不能够弹劾，咱家还要赏他。哦，回头你给皇上上道折子，给他袁崇焕请个赏。另外给季用、刘应坤回信，让他们转告袁崇焕，说这朝里头有人弹劾他，让咱家给拦住了。咱家也知道他坐镇宁远的艰苦，咱家也希望他能知道咱们的良苦用心。哦，下官遵命。嗯，刘应坤说，魏忠贤扣下了弹劾将军的奏书，还言辞训斥了几个弹劾将军的大人。魏忠贤还说，仅凭将军私自与金贼议和这一条，你就该千刀万剐。将军应该知道他的良苦用心，还劝将军好自为之。哼，只不过是收买人心、恩威并施的伎俩，不用理会他。哎呀，功高必遭忌，德高必遭毁，这人生在世，想做些事业为何如此艰难？是啊，我袁崇焕并不怕建州逆赤的虎狼之师，倒害怕这身后道貌岸然的小人作祟。有时候这些小人真弄坏了大事。是啊，可现在我在关外，他魏忠贤在京师鞭长莫及，奈何不了我们。狡兔死，走狗烹；飞鸟尽，良弓藏。眼下狡兔未死，飞鸟未尽，皇太极龙盘虎踞，唯有将军可守国门，他自然不会向将军下手。哎，你说今天那个刘公公此番话，好像是在暗示我们什么？刘应坤说，想要宁景诸事顺利，还需
让九千岁高兴啊。这九千岁啊，如今衣食无忧，就是好个虚名。也就是说，想让我袁崇焕给那个魏延建生祠，对吗？正是这个意思。如今啊，各州府都在给魏忠贤建生祠。蓟辽都使严明泰前些日子来过信，要与将军联名为魏忠贤建造生祠。将军，不妨就给他建上一座。哼，如果我袁崇焕给他魏延建了生祠，岂不是留下了千古骂名吗？将军，你想想，皇太极是如何对待你派去的使臣的？心怀杀父之仇的皇太极，尚能对你派去的使臣忍辱赔罪。你若拘泥小节，得罪小人，如何能够成就大业？先生，凡事皆可忍让，唯独这件事不行。将军，好了。如果我袁崇焕真的这么做了，你仔细想想，我如何面对那些被魏延害死的英灵？哎，喝茶。哎，大人的和谈吊唁之策，便争取了半年光景。这半年的时间，锦州城已固若金汤，不惧他建州的千军万马。赵将军，我问你，如果现在皇太极提兵来犯，你认为可以撑多久？与将军的宁远互为犄角之势，讨皇太极打多久，我就能守多久。这关宁锦防线就是我大明的万里长城。赵将军形势缜密，有你在此把守，崇焕放心了。帅将定不辱使命。将军，何事？辽东密探来报，皇太极率军攻入朝鲜，朝鲜国王逃亡，金军裹挟朝鲜残部进攻东江，被毛文龙部击退，皇太极阿敏迁挪于朝鲜，在朝鲜大肆掳掠人口财物。皇太极真是狡诈至极，表面上跟我们和谈积极示好，暗地里居然是此举。朝廷震怒，皇上已降旨意，毛文龙率军登岸，意借朝鲜倒悬之机。朝鲜之役后，金军必然士气大盛，物资充盈，皇太极一定会提兵南下，即刻报告兵部，说清楚辽东的形势，准备应战。是。先生，我们何不以此为机，回京师救出恩师？辽东巡抚袁大人所属唐报说，两个月之内将会有一场大战，建州女真城侵略朝鲜之余威，势必大举寇边，届时战斗之激烈将远超宁远之意。东江总兵毛文龙是何反应？毛大帅签署的唐报说，他率领东江30,000人马登陆朝鲜，与肆虐朝鲜的建州女真鏖战，斩获首级1258颗，并声称只要他在，少说一年之内，皇太极绝不敢轻举妄动，可保辽东无战事。毛文龙和袁崇焕的说法差距竟然这么大，下官以为毛帅所言有理。毛帅最近一直在招募兵士，其军力日胜一日，凭此一点，建州皇太极自然不敢轻举妄动。毛帅招募兵士21,949人，战马1544匹，要求增发相应的军饷、粮秣、服饰及器械。
卯文龙现在何处？卯帅已从朝鲜返回皮岛大营，此时正废寝忘食的操练军事。我知道了，下去吧。是。九千岁，嗯，皇上已经恩准了，让毕自肃以兵备副使的名义去调查毛文龙之贪腐。前些日子他一直在各部官员中打探毛文龙的消息，昨日已动身去东江了。嗯，这个毕自肃是户部尚书毕自严的弟弟，多年在偏远地区外放，这不刚刚调回京师不久。这个人一贯自诩圣贤，极其迂腐，不会变通。放心吧，不会是什么难缠的角色。啊，九千岁，是不是要另行委派他人前去东江啊？哎呀，毕自肃是皇上钦点的，他又是兵部侍郎，让他去调查辽东镇将，合情合理，咱家也不好更改皇上的旨意啊。再说了，他人已经动身了，现在再换人也不妥啊。九千岁，可万一要是他查出点什么来，毛文龙获罪，您老人家岂不是断了一条财路？要不我们给毛文龙交个底儿？你放心，毛文龙是个聪明人，这毕自肃是一介腐儒，毛文龙对付得了他啊？是。父亲，幸亏文大人这封信来得及时，不然那个毕自肃到了，后果真是不堪设想啊。这个文体仁与为父算是至交，早年为父入朝为官之时诸事陌生，倒是跟他有一些缘分，他给予我不少指点，教会了我很多为官之道。这个人讲义气，够朋友，也对得起我每年给他的银两。哎，父亲，那个毕自肃也快到了，儿子是不是去准备准备，好把那个俘虏骗过去？这个毕自肃啊，虽说是个俘虏，迂腐是迂腐了些，可他不是个傻子。嗯，所以诸事要小心，我们既然要演，就一定要演到位，该藏的藏，该露的露，该打点的一定要做到位。好了，去吧。是。下官不知毕大人前来，有失远迎，还请见谅。袁将军客气。请坐。宁远城固若金汤，袁将军功不可没呀。毕大人盛赞，崇焕愧不敢当。不知大人此次来宁远有何贵干？本官不过是途经宁远，此行的目的是前往皮岛调查毛文龙是否贪赃枉法，谎报军功之事。毕大人，这种人尽皆知的事还需调查吗？毛文龙在东江肆意妄为，欺上瞒下，谎报军功，诈领军饷，诸多罪行罄竹难书。敢问这位是？啊，这位是我的军师程本直程先生。程先生，
前往皮岛调查毛文龙，乃朝廷委派的大事，岂可儿戏？你言之凿凿，毛文龙犯下诸多罪行，可有证据？儿子，这事装扮怎么样？父亲，看得真切呢，简直完美无缺呀。那就太好了。等那个毕自素来了以后，看到为父这身打扮，他一定把我当作是一个勤俭节约的典范，那么别人对我的诽谤之言，他也就只会相信一半了。父亲此计甚妙啊，定能骗过毕自素。哦，还有啊，叫那些将士们把身上的衣服都给我拉点口子补上补丁。是。回来，我最担心的就是你们这帮臭小子，最近要把吃喝嫖赌的毛病都给我收敛了。谁要是敢露出破绽，让这个毕自素发现了，小心老子把你们大卸八块，扔到海里喂鱼去。孩儿记下了。去吧。是。毕大人，我程本直不会红口白牙污蔑别人。毕大人应该知道，我大明在北疆设有九座边镇，东江不过是其中的一座。东江每年向朝廷索要的粮饷是九边总和的五成，且这几年来按毛文龙呈报所杀的敌军首级之数，女真人的兵马至少是被其已经斩杀过两回了，方说得过去。真有这样的事？大人有所不知，宁远大战之前，毛文龙明明得知努尔哈赤出兵从锦州出发，可是他没有做出任何的举动，既没有传书宁远，也没有出兵建州后方骚扰，与我辽西诸兵配合作战。若果真如此，那这个毛文龙也确实不像话。不过战场之上瞬息万变，出兵收兵有时全是将帅的权宜之计，仅凭军师的这些话难以断定毛文龙就是大奸大恶之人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请大人到了东江之后明察秋毫。此乃本官分内之事。毕大人，毛文龙虽所为狂悖，但与我宁锦到底是友军，皇太极随时叩边，东江又地处建州后方，若是毛文龙能出兵配合，与我战事大为有利。还请大人到了东江之后代为请援，我家将军不胜感激。只要是与朝廷与大明有利之事，我必自诉万死不辞。请援小事何足挂齿，老夫到了皮岛定会亲自向毛文龙转达袁将军的请求。多谢大人。啊，在下毛文龙拜见毕大人。毛大帅有礼。啊，毕大人。啊，毕大人一路辛苦，还请先到军营帐里歇息一下。请。请。毛大帅，你这个孤岛上淡水和各种食物供应得足吗？皮岛远离陆地，淡水方面比较紧张，只有几处泉眼方可使用。所以其他诸事更是不易，一切只好从简，还望大人多多海涵。毛帅言重了，本官此次不过是奉朝廷之命登岛，是有公干，又不是来享清福的。啊，大人请。请。毕大人请。请。大人小心。哎呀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这是啊。父亲，这门又倒了。你们是怎么办事的？赶快安排人
重新修缮一下。是父亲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大人，让您受惊了。不打紧，不打紧。没想到毛帅就在这样的衙署里面办公啊。啊，正是。哎，实在是太艰苦了。啊，时间久了，也就不觉得艰苦了。枝桠不动，像一颗青松，风就是我的喉咙，歌唱在高峰。松藤裂开风，看火焰熊熊，我分身